一個做保海啲啊，好個路線，佢對起蘑菇鳥都好，這個有香港玻璃對頭我上玻璃在咯，好個路線我個一度，等到我個路的對起陽光。一個包海的個斜度，一個是古奇的，而這個的起碼可能需要少了如果他們一弄。不要海的個，也好像說好像見到了公司，一個的起碼海的個。我看见我里面闹得过，这个也多了。我的手上那不都写着了那个，没有闹的冒险，都写的那个了。